股神巴菲特旗下嘅巴郡第四季度按年少賺47%，純利至到接近197億美元，但經營溢利升1%，至到145億美元，再創歷史新高。全年度計純利接近890億美元，按年倒退7%，經營溢利就增長2%7，至到474億美元。期內大部分收入嚟自龐大嘅現金儲備，集團截至去年底現金儲備達到創紀錄嘅3342億美元，較上一年同期多近1倍。巴菲特喺給股東的信入面形容投資日本市場係小而重要。由2019年開始投資當地以嚟，截至去年底嘅成本達到138億美元，市值已經達到235億美元。佢預計今年度日本投資嘅股息收入大約係8億1200萬美元，而以日元計價債券嘅利息開支大約1億3500萬美元。